咳嗽的情况。咳嗽夏天有咳，冬天不行。现在开始咳了没？稍微有点。开始了。这回就给你个好办法，给他写上那个红方粉，你的准备的放到家，那个非常管用，就弄着就行啊。红方粉那个非常有效，就是治的这个，只要一咳嗽，马上煎上吃，一定是油和盐都不用，就一个鸡蛋加，一天吃2次，2个鸡蛋，好吧，基本上准确率就对那个寒性的可好，尤其是秋天和冬天冷的时候。你这咳嗽冬天应该更厉害，冬天也厉害。这个就是治疗冬天咳嗽，以后就是你的法宝放到那一来，老点吃上就好。好。